各位好，我是阿肥。对，那个我们一般修车啊，常看到的就是说换这个油封，就是比如说像这个油封。好，那我们在组装的时候啊，我们早期的老师傅都教我们用一个方式，这个方式，老手都知道，就是老师都教我们用这样子勾卡，用敲的，对。可是用敲的话呢，这有个问题哦，就是这个是一个平面，如果你平均敲的话还好，可是你力道没有控制好的话，一敲一下整个翘起，翘曲，那这个油封呢就会变成这样子。就翘曲或者是酒窝之类的啊，会导致你的油封不会在同一个轴线上，所以会变成漏油。那这样子会导致什么问题？我们简称为返工或者是重修。总而言之，就是油封坏了，必须要再换一个。那这样子，人力成本都不划算了。好，那这个是我刚刚从后面那个废铁堆找出来的，没有啦，其实是我在后面加工加出来的。来，那你看一下，油封还没装嘛，非常的合。好，然后呢，来这样子看到哦，那组装的时候呢，这是一个平面。跟这个油封是整个平面，整个稳稳的贴上去，好，再组装，这样子它就不会翘曲或变形。那既然这个是定做的，现场定做的，所以你在装的时候呢，早期如果你用敲的，可能会变这样子，或者是这样子，夸张一点啦，嘿。总而言之，它可能会不平，或者是敲过头。好，那既然这个是定做的，你只要敲到底。就是标准的。来，那你们看一下，油封放上去了，然后胶锤，什么声音不一样了？看一下，水啦，来，有没有？超漂亮的啦，超准的。对，这就是那个什么，我们简称为特殊工具的好处。这样装多快呀！不用几秒钟就好了，不用再像老师傅这样子导卡，然后看了。敲了之后还要这边确认，修麻烦啊。对了，当然这个制作也是要花一些心思啊去想。哎呀，好，就这样。